干馍啊？买的。要。过年是特别多，一直这是传统食品，然后平时也很多人吃。现在。对啊，要好大好大人工哦。对啊，人工很大的。快晾干子。哇，压黑呀，三年了，三年。反正就清淡味道，清淡又好吃。对对，没有干锅店。估计以后这里修好了之后会。每个要冬天的。明星人。好好。来，卢卡。交易不是想买的，我会办一张，可以耶，我办一张要要要！哪里呢？整虫超好哎！好吗？嗯嗯嗯，来了，当这边一个唔做了，是猪啊哈！当地的炒手一个我很难了，真的。